云何善知方便？为如实知解脱胜处，即与变处，或修或浅。我们昨天呢，所讨论的是，善知心增，善知心减，我感觉到这两科，倒是很，对于我们欢喜学禅的人倒是非常的重要。我曾经解释过，但是我昨天没有讲，讲的不那么清楚哈。我想再讲一下哈，这个善知心增啊，善知心减啊。从事实上看呢。我们静坐的时候有的时候心里面很顺，就能够明静而住。修奢摩陀的时候能够明静而住。修毗婆舍那的时候呢，也能够自在地观察思维。但是有的时候不自在，你想明静而住不能住，偏要是昏沉或者是散乱。你想要观察吧，观察不来，不是昏沉就是散乱。我们初开始这个学禅的人呢，就是这样的境界，有的时候好，有的时候坏，是这样的。打了一个禅期或者打2个3期、3个3期感觉有一点消息。等到过了禅期以后呢，就没有了。过了禅期以后很难自己在精进里像禅期那样做禅了。那么禅期里面所得到的那个微小的境界就不见了。那么这在这个善知心增、善知心减这个地方有个道理，有道理的。什么道理呢？就是我们静坐的时候，有的时候很好，宁静而住，自在地观察。这样的止观呢，现前的时候，就在我们的身心阿赖耶识里边呢，熏成种子了，熏成了种子，熏成种子了那么但是过了一个下一支香，那又没有了，没有了的时候呢，心里面就是昏沉散乱就不熏种子了。这个子的明镜而住的，这一支香没有熏种子，种子没熏，但是一千熏的还在那里，在阿赖耶识那里。止也是，观也是那样子，所以有的时候呢，增善知心增啊，有的时候是增，有的时候没增，有的时候没增的哈。那么但是过了几次想要又好了，我又做的又不错，又说的又增，又给你增加了力量，这个种子又增加了哈。种子熏成了种子的时候，一定是有限行的。不然的话，不会熏这个种子的。那么你不断的这样一次又一次、一次又一次的这样增增到久了的时候呢，就有力量了，有这么一天早晨一起来一静坐就相应了，这一个钟头好像有3分钟就过去了。这不是侥幸来的呀，是你一天忍耐又忍耐呀，腿疼腰疼忍耐来的呀。
从你的忍耐精进里面来的，是善知心真啊。说功不唐捐，你以前用的功夫没有白用的，你要知善知心真，有这个意思在里边呢。所以要是你不去这样想这件事，我都白用功，我以前用多少功，现在一点都没有。其实没有，就是在你阿赖耶识里面你储藏了，这是一件事哈。就是大家一同用功啊，有的人功夫很好，他的境界不同，为什么呢？就是他以前呢证过，他用过功啊，不是侥幸来的，不是说是不用功就没有修行，从天上掉下来了，没这件事。所以呢，就是你要认识到这个真善知心真善知心简这件事啊，你不会灰心的。我今天做禅没做好，心也不会回头丧气的，不会，还是很有信心，还是继续努力，要继续努力，继续努力努力，终究有一天结果了，成功了。所以这个善知心真善知心简呢、啊，反倒对于我们常常做禅的人呢、啊，是一个信心所在，就在这里、啊、可以建立我们的信心。我现在没成功，但是我有信心会成功的。这个地方是这样，就这样意思的。要是说是我、哦，我头几天做的不错，这一天做的不好，不做了。不做不行，不做你不做呀，你不努力永久也不行，永久也不行，所以非要努力不可。这是这个善知心真善知心简啊，这底下呢云何善知方便啊，这个善知方便呢，这上面说到啊，引发广大威德，这一共这现在这一大科的总名字叫引发广大威德啊，善知心生，善知心住，善知。这一共啊有几颗，有六个啊。那么呢，这是啊，现在说这个方便呢，这个方便是一个什么意思呢？说是个方法也可以，说是一个行动也可以，它是成功的一个方便，成功的一个桥梁啊。你有了这样的行动，你才能有啊引发广大威德的成就的，是这样意思。由于前面的这个这样努力的善知心证善知心简这样修行呢，那么你就成就了禅定，成就了啊，成就了这个四禅八定啊，乃至到灭尽定。那么成就了之后呢，你继续的要去努力修行啊，就能引发广大威德。所以这个方面是这样意思哈。是云何善知方便哈？怎么样啊？你才能够啊善知方便啊？你能够成就这个方便呢？为如是之解脱，如是之胜处。如是之变处，或修或浅，这就是善知方便啊。这个解脱呢，就是啊，名字说全了，就是八解脱啊，五六七八九十这个八解脱。这个胜处呢，也叫八胜处。下面的变处是十变处。十啊，七八九十是十变处、嗯。这个八解脱啊，这个修行的这个法门，就是已经得到灭尽定的人了，得到了四禅八定，进一步得到灭尽定了，
得到了有了这么高的境界的圣人了，他要修这个跋涉陀这个法门。这个跋涉陀啊，第一个呢，就是内有三想，观诸舍解脱。内有三想，观诸舍解脱啊。这个内有舍想啊，内有舍想，内有舍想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这个人啊，他是欲界的人，是我们欲界的人啊。这个圣人呢，他现在是欲界，是欲界的人。欲界的人当然有这个身体的存在，但是他呀，这个他没有离舍界的欲，就是他得到是三界四禅了，初禅、二禅、三禅、四禅都成就了，但是啊，这四境律的欲没有离，还没离，他已经离了啊，这个欲界的欲了，这欲界他没有欲了，但是这舍界天的欲还没有离。舍界天这个舍想啊还有存在，这里边有一个意思呢，就是我们有这个身体的存在嘛，就有舍加个想啊，有舍想，这什么意思呢？这个身体啊不是真的，不是真有这个身体，就是你有舍想啊，所以有这个身体，你要没有这个想的时候就没有这个身体，有这个味道。那这个不是，不就说到这里哈。这个就是这个修行人呢、啊，这个修行人在修行的时候啊，他这个舍还存在，没有破坏他，这叫内有舍想，这个意思这样可以这么解释。这个是、啊、是怎么一个情形呢？内有舍想，观诸舍解脱。这个修这个，这是跋涉陀的第一个，好，第一个解脱。修这个第一个解脱是什么人修呢？是这个这些经论里面的说法不一样。啊，刚才我说已经得了是灭尽定了，得了灭尽定一定是三果圣人。但是也有说不是，啊，也有说不是的哈，也有说是啊，就是他得到欲界定了，他就可以修这个法门，得到了这个欲界定，也就可以修这个法门，或者是得未来地定也可以修这个法门，也有说你在初禅才可以修这个法门的，啊，那么这个说法是不一样哈，不一样啊。说一切有部，像俱舍论啊，所以大毗婆沙论呢，就是在初禅的时候啊，是修这个内有舍想，观诸舍解脱。这个第二个解脱就是啊，内无舍想，观诸舍解脱，是二禅已经成就二禅的人修这个第二个解脱。第三个解脱叫做呀、啊。净解脱身作证具足住解脱。这个俱舍论上啊，或者杂集论、欲界师的论呢，说是第四禅，第四禅的人修这个解脱。但是在大智的论里面说，三禅，第三禅的人修这个解脱，第三禅、第四禅都是修这个解脱的，这个就各有各的说法哈。那第四个解脱，第四、第五、第六、第七，就是空无边处解脱、实无边处解脱、无所有处解脱、非想非非想解脱。第八个呢，就是灭受想定身正具足住解脱，就是这个，就是八啊，这八解脱。现在我们讲啊，第一个哈、啊。
内有舍想，观诸舍解脱。就是我们估计就说是初禅吧，啊，已经得了初禅的人修这个法门。得了初禅的人呢，他在入了初禅里边呢，观身不净，观身不净啊。这个天台智者大师解释呢，我们人呢，大概的说分两类。有的人爱烦恼重，有的人见烦恼重。啊，爱烦恼重的人呢，这个心向外攀缘，向外攀缘呢，就是那么修这个解脱的时候，就观外边的境界是不净，观所爱的境界是不净。啊，如果是见烦恼重，就是恶见的烦恼重呢，是观自己的身体是不净，这样子。那现在就从观察自己开始，好，我们讲的时候这样讲哈。那么啊，智者大师也特别的提到啊，要持戒清净，修这个法门。那么这个时候啊，在定中啊，观察自己这个大脚趾的肿胀，大拇指的肿胀肿起来，渐渐的肿像鸡蛋那么大，渐渐肿起来。然后第二个指头、第三个指头、第四、第五指，啊，都是肿的很大。然后就像上面这个脚啊，向上这个腿呀，都肿胀起来。然后啊，这个先观左脚，然后观右脚，也是这样，一直逐渐身体，一直到头都肿胀起来，这样子啊。然后轻于了，能慢了，就是不修这个不净观，这样修。这样修啊，其实已经得到初禅的人，他对欲界没有欲了，为什么还修不净观呢？他的意思呢，就是已经断了的烦恼，现在继续修不净观呢，使那个烦恼，欲界的烦恼，缘之又缘，缘之又缘，是这样的意思。这是一个第一个意思。第二个意思啊，常在定中这样修呢，使令你的定进一步的大自在，是这样意思。所以有这么两个原因，要这样修，好，会得到其他种种功德的。修了这样的不净观呐，肿胀了的时候，然后又怎么修呢？又就是在眉间这个地方，这个皮肉就开了。开了就看见里面的白骨没有指甲这么大，就差这么大，这么大嘛，再向啊，向上啊，全部的头肿胀的这个都皮肉都脱落了，就见着肚肉骨，然后向下，通通都皮肉都脱落了啊。那么也可以由上至下，也可以由下至上哈。由足至头，由头至足，这样观，皮肉脱落了，就剩了白骨，这样观察，这样观察，观了又观呐，可以观它百千一百遍、千遍、百千遍的这样观，这样观察，就是在禅定里这样观，观到最后又怎么观呢？观它眉间的这个白骨放光，放光。放出八舍的光明，啊，青黄瓷白，地水火风。我们散乱心呢，要是观察放光，可能不那么容易。在禅定里面不是太难，他观察能想，他就这么一想，慢慢真就是放光。然后这个部位放光，像上面这个骨也是放光，也是这样修，然后向下边。每一骨节每一部分都放光，全身都放光，那么得大喜乐，这个境界现前得大喜乐。那么这就是这个内有舍想，观诸舍解脱，这个法门修成功了。那这是第一哈。第二个呢是内无舍想，观诸舍解脱。
内无舍想呢，就是把他这是在内有舍想这个解脱里面观察自己是个骨人儿，是个骨头人呢。现在呢，观察这个骨头碎了，啊，碎如微尘，风一吹就没有了，啊，内无舍想没有了，空了，空了。而在其他的啊，在杂集论或者欲起识的论，这个内无舍想的解释啊，是说入在无舍界定。入于无舍界定，啊啊，这时候就内无舍想，观诸舍解脱，他这么讲哈，啊。那么现在是说啊，这个把这个骨人灭了，当然就是没有身体了，这身体没有了，没有了的时候呢，就是啊，观察这个青黄瓷白地水火风这八种光明。心里就是观的光明，这光明啊，广大啊，远远的照耀，这放大光明，这样观，就是要一次又一次的观呢，使那个光明清净，光明清净，这个就是练啊，练习使那光而又光，光而又光，这样光放光。那这是啊，这样修行，这样修行啊，就是这个第二个解脱呢，是二禅，是二禅里面修，在二禅里面修，那么得个大喜乐的境界，那么就是由初禅进步到二禅这样修，这样修的时候呢，这个。这就是这个第二解脱到这里圆满了，圆满了这个三那个净被舍啊，净解脱身作正具足住是三禅的，就是在二禅修的解脱的基础上啊，把这个八舍光明啊，继续的练，使令它清净交接呀，放大光明。放大光明啊，有得大落，这个三禅的这个落的境界，去变身受落，故名为身作正，叫做身正啊，净解脱身作正，叫做身作正，啊，变身受落，故名为身作正。那么他所放的光明特别的清净，超过前两个解脱，这叫净解脱，具足住圆满的，圆满的放大光明。我们看这个，我们出家的戒律上啊，有一个阿罗汉呢，做生之事，做生之事的时候啊，有时候晚间呢、啊，有比丘来挂单的时候啊，他如果没有灯呢，他一伸手指头，这手指放出光来，啊，就告诉他你在这个地方，这两方面的，这个阿罗汉的境界。在我们呢看见这个境界，从文字上看，哎呀，这阿罗汉有这个本事。其实本质是由修来的呀，修这个八倍舍修来的，是修来的呀。不，也不是不没有修，还没有这件事，是由修而来的。说佛那个放大光也是一样啊，都是由修来的呀。那么就是净悲净解脱。身作正具足住啊，具足是圆满的意思啊。但这都是啊，这样修不净观呢，一个是啊，破除去使令欲界的欲圆而又圆，同时呢，也不爱着啊初禅的这个境界，爱位啊。这个四禅八定的人呢，爱着禅位。现在修这个八解脱呢，就是把这个爱位破出去，所以叫做解脱，叫做解脱哈。他能够自在地现出来种种的光明神通，所以也叫做解脱，没有障碍，就这个意思。
那么这叫做敬谢脱身着正居住住，这是第三个解脱。第四个空无边处解脱，实无边处解脱，无所有处非相非不相处解脱呢，就是啊，这个时候呢，因为是无色界天了啊，他就把这个八色光明灭了，灭了就是你不思维就没有了嘛。那么就观察这个无色界的四空定，无色界四空定在五蕴里面来说没有色蕴，它还有色法行识。观察这色法行识都是苦空无常无我的，这样观察呢，就对这个四无色界定的爱味都破出去了，就变成无漏的四无色定了，这个解脱。那么啊，最后一个呢，就是灭受想啊，身作正居住住，灭受想啊。这灭受想就是这个圣人呢，他这个他暂时他想要休息休息，所以就把这个心理呀，这个受想是个心所，把它灭了。灭了就入于无心识的境界啊，圣人也是无我无我说的哈，所以无心识，所以也叫做灭受想解脱。这里面有一个意思呢，这个四禅八定啊，都是有所缘境的，这个灭尽定的是无所缘境的，所以也叫做解脱。它就和涅槃呢相似，所以叫做四真解脱，和涅槃是相似的，所以四真解脱。这样子嘛，就是入这个灭受想解脱，从灭受想解脱出来呢，可能直接入了非非想解脱，也可能入于散心哈。这在《摩诃般若波罗蜜经》也提到这个事情。有的这个修行人呢，先要有欲界定进步到未到地定，未到地定进步初禅，初禅到二禅、三禅、四禅，乃至到灭尽定，这样按照次第这样子，就是已经成就的人，他要入定的时候要这样次第，不能一下子直接就入灭尽定，不能直接就入初禅，不能，就是要由浅慢慢这样入。但是个大菩萨境界不是，可以直接就入灭尽定，从灭尽出来嘛，可以入了这个散心、散乱心，有散乱心直接入非非想定，可以这样子，这是大菩萨境界才可以的。所以这个八解脱呢，就是啊，解脱啊，一个是解脱烦恼哈。解脱这个烦恼啊，一个是烦恼，就是啊，欲界的烦恼已经解脱了啊，现在又进一步的使令欲的烦恼远离，有远离。这个经论上说，欲界的烦恼是最难断的，很不容易断，不容易断。所以已经得了四禅的人呢，要是佛教徒啊，他还要在初禅、二禅里修不净观呢。把这个欲界的烦恼远点又远，远而又远的把它驱逐出去了，所以是这可见是很不简单的事情，很不简单。那么这个八解脱就讲到这里哈。这个八解脱啊，各种经论里面解释的不一样哈，我就介绍这么多。再就是八圣处哈，八圣处啊，就是在八解脱的基础上再进一步的修行，是这样意思啊，使令你的道力更殊胜啊。那么呢，第一个圣处是什么呢？就是啊，内有色想观，内有色想观。外诸色少胜处，
这是第一。第二个，你内有色想，观外诸色多啊，生出这一个，这两个，一个少一个多，就是第一个解脱里面分成两个。那第三个这个胜出和第四个胜出呢，就是第二个解脱内无色想，观外色，解脱分成两个，也是一个少一个多。其实那文上的意思呢，就是有这个色，有胜有劣，有好有恶的不同，就是这样意思。那么这是四个了，四个胜出，另外加上的啊，就是清风慈白，啊，四个胜出，加起来嘛就是八胜出。他这个胜出里边的观法呢，就有一点不同哈，就是啊，观呢、啊、内有色想，观外诸色少胜出。这个少是指什么说？就指自己啊，自己这个身体，指自己这个身体啊，这个身体观它是不净啊，观所爱的人也是不净，就是这样子叫做少，叫做少。这就是和刚才说那个解脱一样啊，就是这个变成古人，而放大光明这样子。等到这个观色多的时候呢，就是观一切也。观所有的人都是古人，都是不净。观所有的人都是不净，最后观到都是古人，这样。观在禅定里面呢，观察很无量无边的古人都来了，他从外面像这个人来了，来的时候说，因为这个人在禅定里面呢，知道这个古人是心想所生的，所以不怕不害怕。他们就是也可以观想。说你们这些古人来干什么？这些古人统统都倒下来了，也这个事情。然后再训，就是心这个训练自己，再观想很多很多很多的古人来了，就这样常常训练自己，这样意思。所以这个观舍少，观舍多，这样观察，就是啊。在所缘境上啊，当然这都是自己的心想所生啊，训练这个心的力量逐渐逐渐的广大起来，力量大起来，也就是定力要深了的力量也就是大，但这也是从训练来的，是这样的。那么呢第三个哈，就是内无色想哈，观外色少胜出，观外色多胜出，这就是三个。这个观的时候呢，也就是观这些事故，也放大光明这样意思，也这样观，也是这样观。就是到这个无色想呢，就是把古人都灭掉，就是放大光明这样子。看最后的时候啊，就是不观古人了。就是到青黄瓷白这个四色光明，就是练这个光明，叫它清净交界，要比八戒都还更殊胜的这样观察，是这样修行。那么现在知道，我们从这个八圣处和这个八解脱八圣处上看呢，就是已经得圣道的人，他们一天要。他们还有工作的，就是要练的这么修行，就是这样修行的。所以他们有神通，有神通也是修来的，所以能放大光，放大光明也是修来的，是修行来的。一天他们出去其实完了呢，然后凡事精行，精行然后就入定，入定就是修啊，一直在修行。是这样，和我们凡夫不一样。我们凡夫感觉到没什么事情好做，我说没什么事嘛，除非是我的师父叫我做什么，不然我没什么事做。这不完全不同，不一样，不是完全不同的。所以由于这样的修啊，
慢慢的呀，像那个事无外变呐、啊，像无争三昧呀、啊，都是从这里来的，就是从这个八圣、八解脱、八圣处，底下还有个四遍处啊，从这里来的呀，成就的呀。所以这个有人问我，说是我们不懂得生也不明白佛法，说是开悟的人呐、啊，怎么的微妙，那开悟的人。他心里面怎么回事情呢？金刚经那里面完全是开悟的话，开悟的人说的话。你读一读金刚经啊，那就是圣人的境界。现在要是看这个八解脱八圣处，这也可以知道啊，得了圣道以后啊，就是得了阿罗汉果以后啊，他还要继续修行啊，此令他成就未成就的一切的功德。广大威德，广大的功德，说是这个菩萨的神通啊，大过阿罗汉，也是修来的，也是不断的要修行才有的，不修行是没有的。好，就今天讲这里，好。